电流，让我们唱，交给他。你曾追过美丽的夏洛。
把这赞颂之祭奉献给你，我们无功无德，不配受此洪恩，求你赏赐我们用来光荣你的圣名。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愿你的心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请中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你所安排的。身父，我们借助你忠爱之子耶稣基督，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基督是你的圣言，你借助他创造了万有，并派遣他救赎了我们。他以圣神降临，如同这里诞生。他奉行你的旨意，为你争取神圣的子民。受难时伸开双手以战胜死亡，宣誓复活。因此我们随同天使和诸位圣人歌颂你的光荣，同声欢呼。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深化这些礼品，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他甘愿舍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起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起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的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请留以赦免罪啊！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新的第二节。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身体、圣血，并圣神合为一。上主，求你垂念古时的教会，是你的子民协同我们的教宗，我们的主教与所有主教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有其完善。求你垂念怀着复活的希望和安息的兄弟姐妹，并求你垂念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容。求你垂念我们众人，使我们对于天主之母同在永父玛利亚诸圣宗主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女共享永生，并使我们接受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献良你。全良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借着基督，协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连了深深都归你，直到永远。